然，六度万行体中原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罪福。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。即灭性中，莫问觅。彼来曾尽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，木人问。求佛施功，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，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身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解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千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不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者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跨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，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眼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知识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想想喷泼失却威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觉成为神人汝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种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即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势力尽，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饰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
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坛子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业觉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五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不可占，体若虚空勿崖暗。不离当处常藏然，秘籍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莫得。莫时说，说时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妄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愿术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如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者龙女顿成佛，非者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呵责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恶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
一于矮，一小矮，空拳指上生死解。直指惟越忘失功，根尽法中须孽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从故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师之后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失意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胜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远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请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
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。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修复南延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再空3空4空5空6空7空8空9空10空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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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慈悲，后学导读到这边。感谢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，感谢师庭慈悲，感谢感谢阿练同学，大家晚安，读得很好，感谢丝瓜，拜拜，谢谢大家晚安，林爸爸晚安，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哦，晚安。简经理晚安，徐讲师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洪坛主晚安，感恩感恩，感恩护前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洪坛主晚安林爸爸晚安，林前贤晚安，前贤晚安，神领任晚安，感恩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，感恩感恩。